江湖传言，武林至尊宝刀屠龙号令天下，莫敢不从。无数武林人士梦寐以求的屠龙宝刀，相传乃是郭靖大侠以杨过所赠的玄铁重剑精心打造而成的神兵利器。公元1273年，襄阳城破，郭靖黄蓉战死，统治中原300余年的大宋被元朝取代，屠龙宝刀也下落不明。数十年后，汴梁汝阳王为了平定内乱，在陈坤的献计下，假借进贡之名，命玄冥二老携屠龙刀入京，并放出风声，意欲以宝刀为饵，让武林人士自相残杀，然后坐收渔利。一时间，各路大神纷纷出手，都想争夺这一武林至宝，称霸天下。可是汝阳王作为元朝平南大帅，手下能人异士众多，那些实力不济的江湖人士还没见着宝刀长啥样子，就已经被人拍成冰块。而天鹰教之女殷素素凭着居高临下的地利优势，加上哥哥的鼎力相助，轻而易举地将宝刀夺为己有。她望着地上如蝇逐臭般的各路群雄，脸上露出了得意的神情，岂料天有不测风云。殷素素身处半空，首当其冲，不到3分钟便连人带刀被狂风吹落。还没等他站稳，海沙派和巨鲸帮的人就已经举剑攻来。眼看殷素素就要命丧当场，空中忽然出现两道白影，挥舞手中利器，三下五除二便将这些人咔嚓了。殷素素由于刚才中了海沙派的毒气，当场晕倒，导致屠龙宝刀易主。而眼前帅帅的这名男子，正是来自武当山的张武侠张翠山。据说名字带侠的人往往都很仗义，夺到屠龙刀后，张翠山并没有跟师哥马上离开，而是带着殷素素来到一间破旧的小木屋里，为他驱毒疗伤。正是因为他的多情，才导致后面悲剧的发生。第二天一早，张翠山让于代言带着屠龙刀先回武当，他想等殷素素身体恢复好了再走。可当他返回小木屋时，殷素素已经不知去向。于代言为了防止夜长梦多，日夜兼程赶回武当，可是当他来到钱塘江时，却发生了意外。船家，我要过河。好嘞，把刀留下。于代言身中文虚针剧毒，跌入江中，而暗算他的人正是刚才不辞而别的殷素素。虽说目的已经达到了，但望着不省人事的于代言，殷素素又有些犯难。毕竟张翠山刚刚救过自己一命，如果就这样拍屁股走人，良心上过不去，但若是出手相救，于代言日后必将报复自己。他思虑再三，想到了一个折中的办法。他女扮男装来到龙门镖局，花2000两黄金让镖局将人送往武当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殷素素提出了三个条件。一，这趟镖必须由你总镖头亲自押送。第二，自临安府送到襄阳府武当山必须日夜赶路，10天内送到交给武当派。第三，若有半分差池，别说你总镖头性命不保，管教你龙门镖局满门鸡犬不留。总镖头杜大锦觉得他口气挺大，虽然有点不乐意，但在巨大的金钱诱惑前，他还是答应了。这趟镖我龙门镖局接下了。2000两黄金相当于龙门镖局好几年的收入，都大警员以为好日子来了，可他做梦也没想到这趟镖会给自己带来灭顶之灾。